艺术家胡启志流畅的转动水晶球，精彩的演出呼应今年传艺金曲奖主题转身。受到疫情影响，本届传艺金曲奖参赛及报名收件期间延长两个月，同时出版类首度开放数位发行及实体发行之黑胶唱片、母带及 USB 等载体报名参赛，并且增设最佳导演奖，鼓励杰出导演人才持续投入传统戏曲创作。所以今年的出版类也增加非常多，那竞争的非常厉害。那从这个可以跟大家报告一个数字啊，从那个最佳演奏奖有145件的报名，只选出6件，6件入围，可以知道这个我算过哈，几率4%而已。今年我们新设了最佳导演奖，也就是希望我们透过许多优秀的导演都能够呢投入呢传艺呢的创作，传艺展演的创作，然后呢让传统艺术的演出跟当代接轨，能够展现新的风貌，新的生命力。今年戏曲表演类则是出现了3组超级满贯王，分别由春美歌剧团与金枝演社共同制作演出的雨中戏台、唐美云歌仔戏团的光华之君，以及新传歌仔戏剧团的昭君丹青院，一口气南瓜戏曲表演类6大奖项入围提名。另外众所瞩目的特别奖则是由四海唱片已故创办人廖乾元先生与歌仔戏人间国宝廖琼之老师分别获得出版类及戏曲类的特别奖。我们有一位评审委员特别的研究他的生平，研究他对台湾出版业的还有唱片业的界的这种贡献，那获得评审们大家一致的认同。除了他的艺术成就之外呢，我认为他对台湾的歌仔戏最大的贡献是他的教育传承跟推广。那廖老师呢，在长期以来呢，对台湾的歌仔戏的那个教育呢，有非常大的贡献。第32届传艺金曲奖颁奖典礼将于10月9日晚间7点在台湾戏曲中心大表演厅盛大举行。典礼将以转身为主题，透过精致的节目设计与科技共舞，演绎诠释传艺新生命。记者林习慧台北报道。